安安，你怎么又在冰箱上啊？嗯，下来，下来，下来，听到没有？别给我踩脚下来，摔了怎么办呢？那个上面扎实了，800年没有踩一次灰，下来，下来，下来。你现在有事，你看，你等会儿这样摘下来了，我可不会救你的哦。来，我帮你挠。喵喵，就是那喵喵喵，是这里不？舒服吗？下来，我给你挠。下来，看，快来。对嘛，我给你挠。快这手不好拿。你别动啊！你动了我就挠不到了。还挠吗？要完了嘛。